好，欢迎收看2024台北9士棒社区棒球秋季联赛的赛后 MVP 访问。那我们现在访问到的是圣生机械的2位 MVP， 我们先请他们自我介绍。我是圣生机械的康承瑞，17号。我是圣生机械李富鹏。好，那2位要不要分别介绍一下你们的守备位置？投手内野，投手后一垒。好，那承瑞，听说你是第一次拿到 MVP， 是吗？对。那你知道你自己是 MVP 的时候心情怎么样？还蛮开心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是第一次拿到吗？对。然后就是有被鼓励到的感觉。好，那你现在会紧张吗？不会。不会。好，那想问一下2位，你们觉得今天自己为什么会获选为 MVP？ 因为投的还不错。对，投的跟打的都不错。好，所以2位今天投球表现得不错，然后富鹏今天打击也是都有缴出安打。好，那因为你们今天是例行赛的最后一场了，那你们2场比赛都拿下胜利，那有没有觉得哪位队友从开季到现在进步很多，想要鼓励他？张成浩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一开始打击状况没有很好，他现在变好了。富鹏你呢？跟他差不多。那也是因为他的打击吗？还是你有觉得他其他地方也表现得不错？他的手背有慢慢变好，比之前稳定。手背的部分就是有越来越稳定。好，那因为明天就会进行季后赛的8强赛，那你们有没有给自己跟团队设什么目标？希望可以赢球。赢球吗？2位都赢球吗？那自己呢？有没有个人想要表现的怎么样？就保持经验状况就好。就保持经验状况。好，所以2位都觉得今天状况很好，那明天希望能维持手感。好，那最后因为也打这么多场比赛了，那有没有想要就是会对队友感谢的话，还是家长有吗？我就是谢谢他们在我投球的时候可以就是帮我守备，帮我守好。好。就没有状况不太好的时候可以鼓励我。好，那最后明天的8强赛，你们有没有想要跟队友鼓励的话？想办法赢球。差不多吗？就是希望大家都能把胜利守下来这样。好，那恭喜2位获得 MVP， 最后帮我跟镜头说拜拜。拜。